钓4只尔啦，你看有可怜无？我甲你骗的啦，还有一卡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今天我又来到了布袋外海。这套也是的。
今天吃了非常刁钻，连螺都没咬破，打在外面不是打在里面，很多只都这样。
不过不是每次都钓一样的，不是每次都钓一样多。今天还多了这一些。